欢迎回来，这里是时时刻刻给您好味道的健康新时代，我是大嘴。刚才我们做的烩羊肉，那么马上呢，吴师傅要用他地道的西北厨师的这个西北烹调方法给我们做一道鲶鱼料理。他会用什么样的方式来做鲶鱼呢？来看他给咱露一手。鲶鱼是市场上比较常见的一种水产，不同地域的鲶鱼口感也有不同。吴大厨今天为大家带来了一道比较创新的红焖鲶鱼，不仅更加健康，口感也更加细嫩。选择好新鲜的鲶鱼以后，将它切成大块。切鲶鱼的时候，顺着脊背的位置下刀，更加好切。我们把那个切好的鲶鱼啊，现在再加一些调料，就是把它那个腌制一下。好啊，你看里面都放点什么？有这个姜，还有葱。对，葱姜去腥啊，比较好嘛。那这个需要提前很久去腌制它吗？当然也不需要提前很久，你要是把它切完了，我觉得处理的话，你用清水再把它洗一下，然后呢再加一些葱姜，再加一些酱油。我们这个回族啊，它不能用料酒在菜肴里面，所以我不能加料酒。但是你们呢，如果说其他人可以放料酒的话，你们可以放一些料酒都没问题。明白明白。所以说呢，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这个需要来决定这时候腌制你的调味料，比如说加点料酒啊，可能会让它那个土腥味呢被压得更加的这个彻底一些。当然这边就是急腌就可以急做了，是吧？对，然后就可以加一点盐。盐。然后你看现在可以打一个鸡蛋。好。哎，打一个鸡蛋，然后再加一点淀粉，然后把它拌起来。给它用这个蛋和粉调成一个糊。对，等于是把它那个表面给它裹住了，是吧？对，你把它的这个表面裹住以后，我们一会儿要用油煎嘛。煎的过程当中，它就一个是不会让鱼肉破坏鱼肉，因为鲶鱼比较嫩嘛。然后你可以煎完以后，它表面就有一层保护膜一样定型，而且加了鸡蛋以后，你待会我们不是还要用那个蒸的方法把它蒸出来？对，所以口感呢会更滑嫩。好，现在腌好的鱼吧，我们现在就可以用油煎了。好，在家里面嘛，一般因为就是不容易用这种大油量的锅去炸。如果说在餐厅里啊，或者我们就可以就是更简便了，就用油一炸就可以了。明白。哎，对，就用煎的办法，就是一个是在家里比较方便嘛，再一个要油量锅大的话，你如果自己平常不怎么动手做菜，也比较危险嘛。那一般的话，这时候煎会什么样的油温，我们正式的把鲶鱼放到里面去开始煎呢？一般到6-7成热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放了。6-7成热，因为它随着油温它不停的在升高嘛。升高以后就是说你不能用10成的油温直接去煎，这样的话就容易把它煎到外面焦的面不熟。那我们这个提前我们在烧之前的煎主要目的是什么呢？主要目的是一个是让它，因为我们下一步这个程序是要蒸嘛，蒸的过程当中就是我们把这个鱼肉，我刚才已经讲到鲶鱼肉呢它比较细嫩。对啊，它容易散容易碎，你外面我们加一层这个蛋糊呢，它就起了这个保护的作用，一个是让这个鱼肉的营养呢它不流失，另外一个起到了一个定型的作用，定型了以后你再蒸完以后它不烂不碎，然后能整形。咱们的讲中国菜的精髓啊，咱们要色香味形俱佳嘛。对，你不能光好吃然后出来散散的也不好看。没错，其实这样的菜的做法可以讲在家庭里面也是非常简单也易学的啊。你看刚才切完鱼块，然后咱们就挂点糊，然后再用油一煎，这就能把形定住。对，那一般的话我们在里面煎多久的话会是煎到刚刚好的？你看像这样表面它已经金黄了嘛，就可以了。表面金黄就可以了。表面金黄就可以了，也不能太过，你要是表面再煎多煎一会它就可能表面就发黑了，就是有点过火了。看我们现在把煎好的这个鱼肉啊，我们就放到碗里，你看好，就稍微的码一下，
码一下呢，然后因为你最后不是要蒸出来吗？蒸出来它不就一扣扣完就好看。那么这样的话，你就把这个相对整形的码到底下，等你扣完的时候，它就自然而然的就到了上面了。可是我还在纳闷一个问题，为什么我们要在正式的烧之前还要给它再蒸一下呢？再焖的话，你现在要用一个砂锅呀，对呀，或者是那个像红烧的方法，然后再在锅里这样烧。但是这样的话，你出来的话就没有像这样蒸出来，因为要扣碗嘛，它不就整形啊，好看吗？ OK 啊，就是它那个口味会真的更像是砂锅里面出来的。对对对对，我们现在不是把这个炸好的鱼啊，我们码到碗里，你看，我们现在开始再给它勾一个就是汁，然后跟它一起蒸。好，哎。也就是说一个汁要跟它一起，然后这样让它那个汁的味道呢在蒸的过程当中会渗透到鱼肉的里面。是，哎，挺妙的一个创意哦。这个汁是什么口味的？汁是一个我们用的这种辣酱，你可以也用像郫县豆瓣酱呀、香辣酱呀都 OK， 家里面有沙茶酱呀也没问题啊，就是各种酱料吧，只要是这种香辣的酱我认为就没问题，你不能放甜面酱啊，酱汁的味道。哎，对对对。看，我们加一点蒜，然后把这个辣酱煸炒啊。好。酱油。酱油。对。这是让你当徒弟了。哎，这是很荣幸的事儿。来点酱油，然后今天我们用的是郫县豆瓣酱，是吧？对。就是川菜之魂，就有点四川的那种酱料的感觉。来点水。对，这个平常家里面如果要是像我们今天如果煮羊肉的话，你可以加点羊肉汤也没问题。这个汁的目的啊，其实就跟你平常要是在家里烧菜，你也要加这些调料，然后去做红烧。哎，我只是把这种方法移到这种蒸，让它在蒸的过程当中渗透，可不是说在锅中去煮，是是吧？挺特别的，这个算是宁夏当地比较传统的吗？咱们宁夏当地加一点盐，应该也算传统菜，但是就是在传统菜基础上，我们又改良了一下。你像过去我们做的大蒜烧鲶鱼啊，类似这样的菜，其实呢，就是把方法又嫁接改变了一下。明白。这个汁要没过整个鲶鱼吗？对啊，要没过。看来这个汁大家在家里面的时候呢，要留的宽一些或者多一点。对。啊，稍微宽一点。哎，你把它又是一道很火热的菜。对，特别适合秋冬季。好了，您看到了，现在已经加了汁的炸过的鲶鱼，现在我们就可以把它蒸了。哎，放在蒸锅里。要蒸多久呢？一般正常的话，像因为鱼比较嫩吧，十分钟就可以。十分钟。吴大厨选择了蒸的方式，相比较于传统焖的制作方法，能更好地保持鲶鱼细嫩的口感，也能更好地保留鲶鱼的营养素。鲶鱼蒸十分钟以后，将之前的汤汁滗出，倒在锅中，鲶鱼上面加几片生菜，扣在一个盘子中，就可以做最后的烧汁了。打一点那个水淀粉呢，就是勾芡嘛，这个芡汁吧，一般家里其实都很容易做，就是把淀粉加点水就可以。这样打出来的汁呢，它就会比较亮。没错没错，你看加了点水淀粉之后呢，整个我们芡汁也变得更加的稠了。对对对，很好。所以说这个芡汁其实就是等于是红烧汁了。对，其实就是个红烧汁，红焖汁。太迷人了。你看，要把它提起来，你看这样，就是让它有那种就是缓缓朝下坠的那感觉，就是你的芡汁的浓度刚好。真好，太棒了。看着吧。很好，很浓稠。然后最后打一点亮明油吧。哎，为什么打油呢？就是你这个芡汁啊，最后在浇汁的时候颜色会非常好看。确实是，你看亮晶晶的感觉。你来吧。哦，一打开之后，你看呢，我们整个呢鱼肉蒸过之后呢，表皮有点微软，但是都是保持一大块一大块的。看最后一道工序了。好，淋上我们的红烧汁。太诱人了，而且现在这个红烧汁的味道闻起来呢，它是刚才我们蒸之前有加郫县豆瓣酱，所以说它里面有浓浓的这种豆瓣酱辣香味，辣味还有那种酱味，很足的。对，太迷人了，这块多迷人的鲶鱼啊！有没有看到？
其实它整个鲶鱼肉我们在蒸的过程当中，它表皮的位置已经保吸了汤汁的味道，对，是吧？哇，没有土腥味了吧？太棒了，一点土腥味都吃不到，完全用那个酱汁把土腥味覆盖住，而且土腥味被覆盖住了，但是鱼肉本身的肉感还能保持。它这就是我们挂那层外皮那个糊的作用。其实呢，它比我们传统的烧鲶鱼的那种感觉呢，味道更好，更而且呢，更加体现出鲶鱼本身肉质的特点，就是它的细嫩，哇，外皮是一层很厚重的滑滑的皮，然后里面呢又是很有那种细细纤维那种细嫩感的鲶鱼肉，对，而且整体味道呢还是酱香型，再这样辣辣的滋味，真的很棒的一道家常菜。谢谢我们的吴师傅，谢谢。好，好，好。我相信这道美食啊，不光会俘虏整个西北人们的胃，还会俘虏全国人民的胃。我也相信很多电视机前观众朋友，今天看了我们的吴师傅做的这两道菜之后，一定明白了，原来很多那些传统菜肴，它的烹调方法我们是很容易就是学会的。健康新时代，每天把最好的滋味奉献给大家。今天谢谢我们的吴师傅，也谢谢各位的关注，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喽，拜拜。